今年43岁的阿森曾是香港反恐特勤队的一员，20多年前加入警队，在机场特警、要员保护组等不同岗位服役，经历过大大小小的反恐行动。4年前，阿森因个人原因退出警队，未曾想到这支他敬重热爱的队伍有一天会遭到大面积的抹黑和伤害。他坦言自己很后悔离开警队，如果时间能够倒退，他希望站在前线的是他自己。最坦白那句就是我后悔离开警队，我在电视上是喊到收不到声，因为我在电视上看到全部受伤躺下的都是我认识的同事，而我只是能够在电视后面看着，而我不是跟他们并肩作战，直到今天都是。六月以来，香港反对派和一些激进势力借和平游行集会之名进行各种激进抗争活动，其中警察更是首当其冲，成为激进示威者围攻的目标。面对社会大众的不解和误会，前特警的身份让阿森坐不住了，他希望走出来说出自己的心声。太多人不敢发声，他们会去到惊啊！我讲错话铺都被人打烂埋，咁我作为前警人，我都连讲一个啲真嘅说话都唔敢嘅啫，我会自己睇唔起我自己。自修理风波以来，各种各样关于警察的质疑声便铺天盖地的向阿森而来。即使时光流转，身份转变，但阿森被身边友人反复拷问的问题并无太大改变。开第一个催泪烟嘅时候，咁、那个画面佢哋觉得好震撼。甚至乎覺得成件事，哇！點解你哋香港警察咁殘忍嘅？點解你可以咁樣對啲香港市民？一條馬路係俾車行噶，唔係俾人喺度聚集。咁我哋只係想你哋驅散。咁警察有乜問題啊？警察用咗超過一個鐘頭或以上嘅時間，去不斷去警告，不斷去同你哋講，叫你哋離開啦、散去啦，否則會用武力。一個鐘之後，好啦。終於做回警察應該做的事的時候，為什麼你們會覺得很奇怪呢？這件事我不明白。讓阿森不明白的事情還有很多，他不明白為何示威者說著反送中的口號，卻去攻擊警署和警察宿舍，去香港各區製造騷亂和破壞。他不明白警察眼見有人犯法前去執法，為何會被罵黑警。他不明白大家为何一边说着爱香港、香港加油，却一边破坏香港，一边以香港是个法治之都、文明之都而骄傲，却做着破坏文明和法治的事情。阿森称，法治是香港最重要的核心价值之一，如今却忽然不见了。20多年前，阿森庄严宣誓成为香港警队的一员，香港警察的职责他至今仍铭记于心。对于任何得到批准的合法游行，警察会帮忙维持秩序，甚至帮游行队伍开路，但修例风波里屡屡违法的示威者却将警方推入无奈中。你们去示威的期间，两边都有店铺，两边都有人要去开工，要去做生意的时候，你不去理这班人的时候，那边个保障这班人？我不理你的诉求有多伟大，你出来站出来的目的有原因有多神圣，对不住，你由掘第一嚿砖，你由出来开始是犯了香港的刑事法例，你就是犯法。有人犯法就有人执法咯。我们警察被赋予的权力是来自法律，警察没有人软弱到因为有人撑或者没有人撑而他不会执法。 Sorry， 不是。20年的警察生涯里，阿森参与过越南难民营清场行动、中华航空空难事件、机场持枪客闯入禁区事件等大大小小反恐行动，但这一次激进示威者的能力还是让他惊讶。他们简直是进化升级到去到一个专业水平了。
無論他們的策劃性、背後的組織性、資源、他們的召集力、他們的行動力，我相信一定有人支持的，背後有什麼的力量去教唆他們癱瘓香港政府。我想全世界這個遊戲的玩法都是，你要癱瘓政府，你第一件事首先就是要將警察功能廢除，沒人執法，相對地是不是等於你可以隨便犯法？因為它是維持著你整個體系裡面最重要一環，叫做秩序嘛，而這個是最大問題嘛。儘管暴力在升級，大阿森認為香港警察的表現始終很克制，面對數量龐大的示威者，警察死守在鐵馬後，從未主動進攻過，在進行拘捕前會謹慎審視現場環境，避免因此製造更多混亂。我眼見到的畫面，那個暴力程度，我想地球上任何一個國家的地方的警察都不會那麼溫柔，其實大家都是在土生土長的，警察並不希望一些更加高的級別的武力的，但是當他們去到真的，喂，我受到生命的威脅，他們都還要去忍住不用到最大的武力去保護自己。最新的就是有人在警察邊插了刀，他們只是一班維持秩序的公務員，為什麼你們好像出來是想拿他們命？你試試大家立場調轉，你覺得是不是應該這樣，或者是不是有這個需要？如今阿森已成為一名健身教練兼電影演員，在此次風波中，因前特警的身份，超過四分之一的學生借故請假或退學，八個電影或節目被告知取消。對於他的未來，他稱只能走一步算一步。對依旧奋斗在前线的兄弟，他希望他们随机应变，万事小心，撑下去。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